是不是有点凉快？有一点点，但是说。 今天领着我老婆来体验台东新装的这个室外空调。那不确定人家开没开啊？我觉得在这里边能凉快一些，要不这么多人，你想想。一听很轰隆轰隆。是我这地方可大风了，你那也有风啊。这个户外空调真的是很好玩，很高科技啊，呼呼的风。你知道这个是从哪学的吗？卡塔尔。啊，去年世界杯就是这儿，高大上。哎呦我天哪！你知道这叫啥？叫与世界接轨了，这个厉害。就是没有想吃的，但是来这体验这个户外空调还挺好的哈。它为啥只装一边啊？这一边就够了，你还想要多少？这就走到这个头的这个边了。体验结束了，回家吧。回家吗？我天，这个不是自己编的吗？这个这个技术是真厉害哈。这下的话，这条街就不怕人多了，里边可凉快了。你看这两个标志有没有一点点雷同的感觉？有点。好像挺像怎么回事它这声明我不喜欢太甜，给人家上眼药了已经。你看人都不敢弄了。觉得这一碗面4个人吃是不是有点羞涩？咋样？好吃吗？你说不上好吃，也说不上不好吃。你这赶上幼儿套餐了。儿童套餐送玩具。看我这汗。现在吹吹空调。吃完饭觉得外边太热了，又过来逛了。这里边凉快哈。他们也在买水，我在等着。我要给你们看一看啊。如果是这么多人的话，不开这个凉风的话，真的很热。就是来这条街上唯一的目的就是吃，也没有啥好玩的，就是吃。看从这个入口这儿往里，全部都是吃的，还有喝的。还要再继续逛逛吗？现在像这种童年的记忆的店太多了。这个店是经常见，但是出影的还真不常见，还在演电视呢。这可能也就是能演个《西游记》了。看又逛了一圈，这个灯多漂亮啊！看这活着的水母，大了之后就是我们吃的海蜇了。这个就有点小哈，死了之后半吃不够一个菜。